妈，大梅啊，你们就不用送了，我自己去车上就行了。你这就走啊，儿子？是啊，妈，我这次几天就回来了，你呀自己在家注意点身体。你放心吧，这家里面还有我呢，我会把妈照顾好的。儿子啊，你非出去啊？妈，这次出差啊，这公司非得派我去不行，我必须去。你放心好了，大美不刚才说了吗？她会好好照顾你。行，那你就去吧。行，那我就走了，妈。妈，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啊？妈可能是这几天感冒了，我等会儿啊拿点咳嗽药给她，吃吃就好了。行，那大美就麻烦你了。妈，你呀，以后晚上你还注意点，天气天凉，容易感冒。妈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你看，行，那我走了，妈。你路上慢点啊。行。你干什么呀？你在那咳嗽什么呀？你不会是想向你儿子告状吧？没有，大美，我哪敢呢？行了，把那桌子什么的赶紧收拾收拾，看见你就烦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大美，你坐这儿干什么呀？我就是想去买菜。那你就去呗，还跟我说什么呀？我没有钱呀，你给我拿点钱，我去买点菜。没钱？我前2天不是刚给了你20块钱呢？钱呢？大美，那20块钱我早就花完了，没钱了。你干什么了？你花钱那么厉害，啊？这物价都那么贵，20块钱能买啥呀？我就买点青菜，都没有了。你再给我点儿，我去买菜，咱这日子还得过不是？呀，死老太婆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天天还背着我吃什么好吃的，你钱是不是全都买吃的了你？没有，大美，不是的，我不是偷吃，那是我儿子给我买的。你儿子给你买的你就吃啊？啊？你不知道你儿子挣钱有多辛苦啊？你不知道省着点儿啊！你个死老太婆，我天天我看见你我就烦。你说你年纪那么大了，你怎么不死呢？你拖累我们你。大美，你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不打，我不要了，我这还差不多。不要。哎，行。啊。喂，小白，怎么了？什么？你马上就到家了？啊，我没有不欢迎你回来。啊，行，行，挂了啊。小白要回来了。不对，还有一嫂老太婆呢。老太婆，给我出来！快点儿！过来！这怎么了，大美？我在扫地呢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儿子这马上就要到家了，等他回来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给我乱说，要不然有你好果子吃。我儿子要回来呀。好，我不说，我什么也不说。你最好说到做到。我告诉你，说什么话之前，你自己最好思量思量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。你要是敢说一个不该说的话，你只会让你自己更痛苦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知道就行，赶紧扫你的地。大美。洗完回来了。啊。小白。啊，妈，你怎么站着呢？来坐。大美扫地呢。啊，我扫地呢。等会儿再扫。妈，这几天在家怎么样？身体？挺好的。行，好就行。妈，我这次回来呢，我只是拿回东西，等下我还得走。啊？你这刚回来又要走啊？是啊，妈，我的差还没出完呢，我只不过路过咱家，正好回来拿个东西，拿完东西啊，我还得走呢。
是，你能不能不走了呀？妈，我知道你舍不得小白，但是这小白得工作呀，他过几天就回来了。是啊，妈，我过几天我就回来了。可是是什么呀？妈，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好，你去吧。没事儿，没事儿那就好。妈，那个我先去拿东西了啊。你干什么呀？我不干什么，我就是嗓子不太舒服。不舒服给我憋着。烦死了！妈，大美，那东西拿完我先走了啊。你这就走啊？啊，是啊，这车还在门口等着我呢。那行吧，那我就不送你了。儿子，妈，你怎么还咳嗽呀？我走的时候前几天你不就咳嗽吗？你怎么现在没好吗？啊，妈的感冒还没好呢，我等会儿啊再给她弄点感冒药吃。妈，你真没事是吧？哦，妈，没事儿。没事，那我就走了，妈啊。走吧，走吧，啊有我呢，你就别担心了。啊，行，我知道了，我走了啊。嗯。你在这儿装什么呀？啊？你是不是想告状？你是不是故意装咳嗽，让你儿子留下来？没有，我没有，我就是嗓子有点痒。没有就最好，你给我老实点儿，给我回去坐着去。给我过来。大美，你叫我干什么我干什么，你别打我。不对呀，这我出来的时候，妈的神经好像不对呀，还老是咳嗽，好像在暗示我什么呀？难道他们俩有什么事瞒着我？不行，不能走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这样想就对了。现在你儿子不在家，这个家我说了算。而且啊，反正我给你10个胆子，你也不敢向你儿子告状。我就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嫁你儿子，我就是图他的钱，就是因为你儿子能挣钱，能够让我衣食无忧，可以让我天天在家不上班，坐着享福，我才嫁给他的。要不然，你真以为就你儿子那个样子，我能嫁给他呀？我能看得上吗？我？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儿子呢？我儿子不好吗？他对你，对这个家，你哪个还不满意呀？还我哪不满意？我处处都不满意，尤其是对你这个死老太婆，我是越看越烦。我真的是你为什么越来越烦你？我最喜欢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不说了。你怎么不去死呢？啊！小白，你干嘛呢你？妈，妈，你没事吧？小白，你怎么回来了又？你说我怎么回来了？啊？又不是妈，我走的时候一直咳嗽，我就怀疑你对妈做什么了。没想到啊，好你个李大美，没想到你照顾妈就是这样照顾的呀！啊？小白，你听我解释，这都是误会。对，我刚才跟妈闹着玩呢。闹着玩？那这闹着玩吗？啊？那这闹着玩吗？李大美，我打你一顿，我说跟你闹着玩，行吗？小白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应该那么对妈，我以后一定会对妈好的。以后，我告诉你，没有以后了。现在立马滚出我的家，我1秒钟都不想看到你。小白，不行啊，你别赶我走啊！
你看我，自从跟你结婚之后，我也没工作。你这要是赶我走了，我以后怎么生活呀？我连自己都养活不起自己。你以后是死是活，关我什么事儿啊？本来有幸福的机会摆在你面前，可是你不知道珍惜啊！现在后悔，晚了。滚，给我滚！我走，我走。哎，妈，对不起啊，都是我的错。既然娶了个这样的媳妇儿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儿子，可是你把他赶走了，你该怎么办呀？妈，媳妇儿可以再找，可是妈只有一个。你把我养这么大，我不能让任何人欺负你，谁都不行。儿子，这妈，别说了，以后我再找个更好的媳妇儿给你，好好孝顺你。好，好。